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新一期的5分钟中文。大家好久不见，我已经回来美国1个星期了。本来想回来以后马上恢复去健身房，可是事与愿违，只去了1次就生病了，病得还挺严重的。我去看了医生，医生说大概率是病毒感染，没有办法，身体需要一些时间才能好。在这期间，我就吃 Dayquil 和 NyQuil 来减缓症状。我其实新冠的时候就吃的这个药，真的超级有效，喝下去没多久就感觉好很多。那这期节目，我想简单的跟大家聊聊我回美国的经历吧。我是7月23号中午的飞机，本来应该是12点登机，但是因为飞机到晚了，所以一直到1点才登机。这就已经晚了1个小时。我的经验是，国际航班起飞延误的话，飞行中可以飞得快一点，这样就可以赶回来一些时间。但是这次没有，因为种种原因，空中飞行时间比预计还多出了1个小时。这样里外里就多出了2个小时。如果华盛顿是我的终点的话，那也没关系。可是我要从华盛顿转机才能回家。而且我正好只留出了2个小时多一点的转机时间。因为这2个小时的晚点，我是一定赶不上转机的，所以我就只能取消了我转机的航班，然后后面的航班也都没有了。我就想要不租车回去吧，可是当天机场也没有车可以租了。无论如何，我都不能当天回家了，所以我临时给我在华盛顿 DC 的朋友打电话，问他可不可以在他家借宿1晚，第2天再租车开回家。他说可以，他家离我的机场不是那么近，而且让他开车过来接我也不是很方便，所以我就先坐地铁去离他家近一些的地铁站，然后他再去地铁站把我接回了他家。第2天，我从他家附近的机场租了1辆车开回家。开车一路上很顺利，开得也很舒服，好几个小时都一点都没觉得累。那关于我从中国回到美国这个小小的飞机晚点的经历，就跟大家聊到这里。关于这个夏天，我还有很多想跟大家分享的，我们慢慢聊吧。希望5分钟中文能给您的一天带来快乐。如果你喜欢，请帮我订阅、分享、转发，让5分钟中文可以帮到更多人。感谢您的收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